Isak sekali tekan. One press. Cek Si, si benda 跟着鸡哥的 Hilux 跑车，我们随着力土大哥的菜车拜访云兵拓荒者。当时在云兵从事种植的人是非常少的，多数是出海捕鱼为主。直到他们的出现，云兵从一个小渔村变成了在农业界大有名气的小镇。鸡哥也非常感激力土大哥、阿浪大哥和安叔接受鸡哥和鸡妹的拜访。 来到了云彬，第一个要找的人就是我们菜农工会的主席，也就是开山鼻祖之一的力土大哥。力土大哥也分享，当时云彬确确实实是一个无人问津的小乡村，直到他们这一批开荒者用他们的辛劳，把云彬肥沃的土地耕种起来，扛起马来西亚东海岸粮食之仓的供应重担。 七哥也听说，人口老龄化是云冰农业现在面对的挑战之一。来，我们听听力土大哥本人怎么说。哎、哦，很少人种了，现在以前的会员大概八十多个，哦，现在下到存，哎，差不多是三十多个左右啦，比较哎老化了，不会年轻化了。哦，但是这个农冰。 种植业还是可以种啦，假如你投入来说还是兴起还是可以的。就是龙病哈、啊，在这个九十年代到什么二零年代哈、啊，最最红升起啦，就是说，猜那时候是最坏的时候了。当然，除了人口老龄化的问题，另外两位拖荒者，也就是我们的阿浪哥和安叔，也认为比起以前，现在的农作尤其是病虫害的问题也比较严重了。 阿浪哥带我们参观了他的方式留言，同时也透露了他近期也会比较专注在水果种植了。阿浪哥告诉居哥，他认为现在对他来说最大的挑战就是工人短缺的问题，导致工人流动性太高。只要他来流动性高的话，嗯，我们的面积就缩小来做。 因为工人要流动性，永远都解决不到了,了嘛。嗯。啊，是要靠你们的公司，看你有什么新技术推荐来我们这边。啊，没有工人都不可以了。是是那之后就<是> <laughs>、嗯，啊，他们会直接上门来问你啊，要做工啊，这种那种，不、嗯、像现在呀、啊。嗯、现在就很难找了，他讲，你找到，嗯，有些你有了准证，你又怕他跑，嗯嗯 你没有准重，你就怕请假做。啊，很多问、呃、很多问题啊。有准重了，但是他跑，你这样对他好的事、啊，就是他们群主来讲啊，他一个跑完，完全跑得完了。不管他们年轻人就是要做、嗯、用高科技来做，不像我们这种。 用劳力来做，他不要。如果他们一个年轻的人，如果是要进入我们这个农业这行业来讲，他们要来这边参观下先，啊，不可以说马上就叫他进来投资这样子，你要了解一下这种行业到底是怎样，它的来龙去脉要你才可以加入进来。 访问了这些老前辈后，居哥认为农业真的不是居哥想进就进的行业，尤其是安叔和力土哥再三劝告居哥，同一句话，那就是兴趣投入和坚持到底的精神是不可缺的。对于年轻人，他们是非常欢迎和鼓励的，但是他们都强调一定要先请教有经验的人，那冤枉路才能少走一点。 云冰的第一天，我们拜访了长者。下一集，我们就寻找云冰的心血。